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邓普西在回复国会议员的信件中列出一旦美国军事介入叙利亚内战可以实行的五种方案，建议包括训练反对派武装分子在叙利亚境内设立禁飞区和军事缓冲区，进行有限度精确远距离打击，以及控制巴沙尔政权的化学武器。邓普西在信中的第一句就表明，出兵是一个政治决定，参谋联席只是负责制定战略，是否出兵完全由华府决定。白宫发言人卡尼没有明确回应美国是否会军事介入叙利亚冲突，只是说总统奥巴马正是积极与国会磋商，加强对叙利亚反对派的援助。香港宽频电视记者李汉文报道。